有姐妹问的要的盐水猪肝的教程今天来了。我早上去菜场买了一副猪肝回来，就是一整条猪的，给它切成手掌那么大的小块，然后给它戳上洞，让里边的血水给它都排出来。太大块了，我还是给它改小块一点的，还给它洗干净。盐水猪肝就是要多泡，把猪肝里面这个血水给它泡的差不多，让它一直泡着，待会再给它换2、3次水。我们去给我婆婆，给我婆婆买了条裤子，有点大，有点大，那要穿35那个。我感觉到她的脚，我一穿35，因为她脚那个还穿的还松，太慢了，我感觉。这个猪肝我泡了有2、3个小时，然后中间换了几次水。如果你们没有时间的话，就给它戳小洞，然后一直用清水洗，洗到这种发白了就差不多了。准备一点香叶、桂皮、八角，把上面的灰尘洗一下。我还放了一点辣椒。盐可以多放一丢丢，就是比平时炒菜多一点点。我这个盐是不怎么咸，所以我放的很多，而且我这量也多。来点花椒，我这是青花椒，姜片，香菜，香菜可以再来一点。加点水，也要没过这个猪肝，给它放一层保鲜膜。目的就是让这个香味闷在里面。我这个大铁锅随时里边都是擦干净喷了油的，再养锅。先开火，水开，开始计算蒸40分钟。这个小锅也随时都是油。炒菜啊什么的，像这种油我们就不洗了，直接给它放锅里。这是我婆婆用金桔和甘蔗熬的水，冬天多喝点这个好。拿我的快递，我买的山楂。豆豆 ，Hello， 这是我买的那个山楂。感觉还可以，每个都是套了袋的。这样，袋子，那么大一盒你咋吃？忙活了。我这几天每天都去买10来块的吃，好贵的，10来块就只有一点点。用厨房纸把上面的水分擦干。这个猪肝我今天蒸了1个小时，我用筷子插一下，里边没有血水出来就是熟了。把这个香干再放上去一下。我准备再炸一条鱼，因为东哥昨天晚上没吃烤鱼。今天我裹了一些玉米淀粉。昨天的菜和鱼都剩了一些，直接给它放到这上边，直接放到上边吧。这个红椒味儿。下边的底味已经很足了，放点葱花香菜就行了。我给你煮好吃的，早上辛苦了。啊，山楂雪球。爸爸带的啥呀？
刚才的山楂失败了，所以没有后续。它虽然是翻砂了，但是被我戳坏了，已经熟了。明天继续再做。生抽，来一勺辣椒油。哎呦，好吃，太吃鸡了。我也吃。哥哥拿机车。不来不来。不，那儿有土豆粉儿，你等下我们吃的不够，你把土豆粉儿煮在头就行了。哪天烧墨鱼要吃吗？下个周末烧墨鱼要吃吗？下周末。早饭当的小模板。这个小模板。好好，